大家好，这是王狗。为什么我今天要弄得这么奇怪呢？因为对我的头发已经长到有快了，对我的头发已经长到有快了。我今天本来想去剪，可是因为我想要说先拍个片，晚一点去剪，那就带起来。今天就抱歉上一下你们的眼啦。大家都知道药这种东西是不能乱吃的，但是如果有一瓶药吃了它，你可以让你的智商提升，那你会吃吗？那如果吃了它之后，你可以得到良好的运动成绩，那你吃吗？那如果吃了它之后，你可以考上理想的学校，并且成为社会上的精英，那你吃吗？对，你觉得很不可思议，对不对？我也觉得很不可思议，世界上竟然有这种东西。但我想要跟你们分享这个影片。What specifically did Adderall do for you when you were playing the game? Laser-like focus, reaction time increased, alert. Warning: side effects may include being awesome at everything. Adderall, it's like the ticker slows down. Handwriting got neater. I thought that was so cool. My mind came alive. My body felt alive. When it works like a bang. 所以。我买了。在美国呢，很多人靠他们刚刚讲的内灌阿德拉考上了顶尖的大学，甚至在非常竞争激烈的状况下可以跻身成为花家中，不好意思口技，甚至在竞争激烈的社会当中还可以跻身成为花家界的精英分子。 Yes， 这一瓶我买的时候写说来自西蒙的中医药，不过它跟阿德拉不一样的是，阿德拉是药物，它是比较偏向保健食品，可是它上面的成分也没有写得非常清楚。那请你们大家设想一下，看完刚刚的片段之后，低头看看电脑上面的日期，发现要离你的考试比赛时间越来越近了。这个时候，你身旁的好友拿了这一罐给你，那你会试试看吗？在你做决定之前，我想给你们也给我自己一个观念，我们都要知道，你的好朋友把这一罐药拿给你的时候，他不一定会跟你说，其实聪明药是用来治疗过动症的患者，依赖性强，食欲不振，意志生长，容易抑郁、头晕，停药后甚至更有几率引发器官性的衰竭，这些都是它的副作用。这么多的副作用，我就不要吃就好了。对，没错。但是为什么在这么多副作用的状况下，还是这么多美国学生，甚至是精英分子，仍然持续的用药呢？你回顾一下你身边的亲朋好友，任何你认识有听说过的人，谁在曾经用过抗精神性的药物吗？对，这个就是原因。其实任何的药物针对不同的需求，一定都会有人需要用它，抗忧郁啊，抗焦虑啊，或者是本来就用来治动过动症的聪明药。甚至呢，有的人明明知道自己用这个药已经对自己造成伤害了，可是他们还是必须持续的用它，因为它已经对它产生了依赖性。我必须要给你们看几个例子。中这个男生，他叫 Leo Zen， 这就是一种抗焦虑的药物，在台湾他就是赞安诺，他是一个处方签，只要你有症状，医生就可以开给你，取得并不是这么的困难。但是为什么他要取名叫 Leo Zen？ 因为他自己本身就是一个长期使用赞安诺的患者，他就是在他自己身上看到了赞安诺这个东西的坏处，所以他起身出来宣导药物泛滥的结果。那我再给你们看另外一个例子。他叫做 Leo P， 去年的时候过世了。他也是因为药物过度使用而过世的。那使用的药物也是一样，赞安诺。还有另外就是我的阿嬷也是，她也是长期在吃抗忧郁的药，有效吗？我觉得或许某方面来说它是有效的，但是最后它仍然是因为忧郁症而离开了这个世界。所以其实总归下来，我们可以发现药这个东西确实是有它一定的功效，可是在我们吃进去之后，或许得到了聪明，或许得到了改善，可是换来的是我们身体上的伤害，有的成分身体甚至根本没有办法去代谢。你们看那种聪明药赞安诺这种东西都是医院可以取得的药物，但是吃下去之后竟然对人体有这么大的伤害，遵守医生的指示，千万不要多吃，这才是最有保障的。不是说你拿到这种来路不明的药，因为你永远不会知道这看似小小的一颗药对你的未来会有多么巨大的影响。
好严肃的话题啊！为什么我今天想要跟大家讲这个？买东西吃进去之前，我都会去研究一下它的成分，看对我身体健不健康。一方面也是因为我是营养系的啦，因为你们也知道我在健身，所以我蛮注重身体的状况。希望以后到七八十岁之后，我还可以这样跑跑跳跳啊，然后打球。那这一关是怎么来的？有一天我在打电脑的时候，好像我网页中毒还是干嘛吧，结果突然就跑出一个视窗，来自矽谷的聪明药，全美国都在风靡使用，提升专注力，提升什么表现？我那时候没有想那么多，我就想说啊，直接买，我就慢慢就买下去了。虽然这一关不是我刚才讲的医生要开的处方签的那种药，但是他也没有写得很清楚成分到底是什么东西，所以我应该也不会去吃它吧，顶多就是把它封存在这里，哪一天记得要去倒垃圾的时候，就随便把它丢了吧。我觉得说这世界上好多事情都是一体两面的，一件事情它可以分成两个面向去看，比如说我的朋友走在我的房间好了，撞到了这张桌子下，那我会跟他说，哎，你小心一点啦。我自己可能觉得说我是在关心他，我怕他受伤，但你要以另外一面去想的话，可以解读成说，哎，你小心一点，不要撞到我的桌子啦，都是有两个面向的。所以今天如果你觉得说你的成绩就是不好，一定得吃聪明药，那其实我可以反问你，吃了聪明药让你的成绩变好，可是你的寿命少20年，然后你又比较开心吗？很多事情我们都要思考过，成绩不好并不代表你这个人不好，并不代表你的未来不会好，不能用成绩去评断任何一个人。或许是因为这个观念太根深蒂固在每一个学生当中，所以聪明药这种东西才会如此的流行。如果今天你的父母、你的老师跟你说成绩根本不重要，那我觉得想吃聪明药的人应该没几个。我们应该用另外一种比较正面的心态，成绩不好没关系啊，我就再努力读一点就好了。真的读不好的话，没关系啊，我一样可以做其他事，让我的生活一样充实，一样对这个社会有帮助，一样对我自己有帮助啊。所以其实成绩真的不代表一切啊。看到那个美国那个聪明药很泛滥，我就觉得真的就仿佛看到了以前的我自己。从国小开始，下课就去补习班，到晚上8点。国中开始就读私立学校，礼拜六还要去学校。到了高中也是读私立学校，每天都要留晚自习，留到8、9点。以前到现在，我都是接受这种填鸭式的教育。如果当年的我接触到了这种药，我应该还买一箱来保存吧。但我很清晰，吃下去的话，或许我成绩可以很好，但今天如果身体不健康，我也是觉得那不值得啊。另外一面想也是，今天我的成绩的确没有很好，可是我现在过得不会比较差。大家都可以加油啦，往自己喜欢的方向去走。每个人都真的是天生我才必有用，每一个人都不要放弃自己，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潜力、自己的长处，每一个人都可以走出自己的路。我是讲真的，我这些是掏心掏肺的讲，绝对没有赚。像我在我生活中看到我的同学、我的朋友、我的家人，每一个人哦，真的都有他们值得我学习的地方，所以千万不要把自己看低了，你一定可以，绝对绝对绝对可以成为非常有用、改变这个社会的人。希望我讲的这番话可以帮助到一些低潮的人呐、啊，这是我最希望的。好，那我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啦，感谢你们花了这10分钟看了一个这么丑的我，好多人在讲，汪哥你什么时候剪头发？汪哥你什么时候去剪头发？我要剪了啦。好，那最后我就不讲结束语了，我要讲开场白，因为好多人都喜欢听我开场白，我不知道为什么。大家好，这是网购，拜。